大家好，我是学长，欢迎来到学长开箱。那今天学长要为大家介绍一个舍弃了滤杯的传统外观，甚至连滤杯本身都舍弃了一个新器材，叫做 Nail V60 无滤杯。那这个就是今天要开箱的东西。好，那我们来打开来看看喽。好。那这个毛毡包呢，其实就是无滤杯的所有部件都在这里面哈。换句话说，你只要带这样一个毛毡包呢，你就可以走到哪里都可以冲咖啡了哈。那它到底是怎么样运作的呢？我们来打开来看看。OK， 毛毡包里面呢，外侧呢是放滤纸的，好，这是滤纸可以塞在这里，可以让你的滤纸不会变形。那里面呢，打开里面 ，OK， 就看到有两个部件哈。首先第一个部分呢。这个是无滤杯的本身 ，OK， 像是一个圈圈的东西哈。那这个圈圈的东西的作用呢，其实就是把我们的滤纸夹在里面，然后呢，让它形成一个完美的60度的像是滤杯一样的结构。但是呢，它不需要滤杯的外壁去做支撑，就可以利用这个滤纸来进行充足。好，所以这个就是无滤杯它的主要的做工。那另外一个这个部分呢，是它的支撑架。OK， 我们可以看啊，它有四个部件组成，我们只要把它往前推，然后就会出现四个脚架哈。那这个脚架呢，当我们搭配无滤杯的时候呢，就可以把它轻松的靠在无滤杯的四周，好，让它稳稳的坐落在我们的下壶或是任何你要装载咖啡的地方哈。所以呢，这样一套呢，就是整个滤杯的设计本身了哈。那当然，对于外出来说，它是有一定的便利性的。但是我们今天除了要探讨它外出的便利性之外，其实无滤杯呢，它最刚开始也不光只是为了外出而设计，它是为了模仿传统日式的法兰绒的充足而设计的哈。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试试看，当我们把这个无滤杯跟滤纸结合的时候呢，它会长什么样子？好，首先呢，这边有一个扣环，我们轻轻的把它打开，好，就会形成两个圆圈圈。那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卡榫，那这个卡榫就是让你把滤纸的这一条边线夹进去，增加它的强度，就比较不容易掉。那怎么使用呢？很简单，来，我们先把滤纸撑开，然后这个缝，这条线呢就出在边边，对不对？然后我们把它夹在无滤纸的这个位置推进去就可以了，然后呢，自然的让我的滤纸服贴到我的这个边框上面，就这样，很简单，你稍微推起一点点，不要让它太低就好了，不要让它太低，它其实呢都会100%吻合你滤纸的角度跟形状，所以你也不用太觉得哎要不要调很久，其实不用，就是这个边条部分固定住以后，自然的把它打开，然后呢就把你上面这一块压下去。这样子掉咔啦一声的时候，它就固定住了。OK， 听到咔啦一声，它就固定住了。OK， 然后呢，你就会发觉说，哎，它就是一个完整的滤杯的形状，就一般我们锥形滤杯的形状。然后呢，这个滤杯呢，再把它放到这个滤杯架上面，然后呢，它就可以像一般的滤杯一样，然后可以把承载咖啡粉，可以帮你做过滤，它的做工就是如此。那当然啦，如果你想要像法兰绒一样，因为它毕竟刚开始是以法兰绒为目标，你想像法兰绒一样呢，用左手持无滤杯，然后右手呢用手中壶，然后控制滤杯，这样子呢也是完全是可以的，因为它底座跟滤杯本身是分离的，所以这也是无滤杯它设计原点的一个很体贴的地方，就是如果你是想要跟法兰绒一样的话，你也可以这么做。那这样的滤杯呢，最有趣的地方在于是它没有外部陶瓷啊或是塑胶这些滤杯本身的支撑，对不对？那现在主流滤杯呢，大部分都是有热骨的。那如果常看学长频道，应该会知道说，热骨本身呢会为我们的流速带来变化。譬如说，你的热骨越长的，然后越深的，其实呢你的流速会比较快。那热骨比较短，或者它的密度排列比较低的呢，那它的流速就会比较慢一点点哈。但是无滤杯呢，很好玩的是，因为它没有外部热骨的协助，所以呢它的流速本身呢是不会受到滤杯变快或变慢的哈。换句话说，它是一个相对来说它的稳定度蛮高的一个滤杯。为什么呢？因为像这种有热骨的滤杯，或是任何一个有热骨滤杯，虽然热骨本身它提供了一定的流速的加速也好、减速也好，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件事情，这种滤杯
它其实相对来说也比较考验你对排气的要求。因为热骨的作用呢，并不是因为只要它存在流速就会变快，这个观念是不太对的，而是你必须要有足够好的充足技巧，能够把滤杯里面咖啡粉里面的空气排出，或者藉由热骨流出，你的滤杯流速才会变得比较正常。如果你的给水技术比较没那么好的话呢，各位可能常常会碰到就是流速忽快忽慢，或者是塞住的这种现象。那这也是为什么大家 V60 学很久也不一定学得很好的一个主要原因。无滤杯它就相对来说它就摆脱了这样的一个困境，因为它就是没有热骨嘛，对不对？但相对来说，当你技术不好的时候呢，你也没有因为热骨的关系而导致于流速变慢或塞住的问题。那这件事情对于很多新手啊来说，这是一个很大的福音，因为往往瑕疵味、往往不好的味道都是在后半段塞住，让你的苦涩味出来，让你的body太多。但是无滤杯呢，在这一点上面确实是蛮体贴一般初学者用户或是一般技术没那么好的用户的齁，舍弃了一些东西，但是也得到了一些东西，更多跟它风味有关系的，现在反而不会是在手法上，因为没有热骨嘛，对手法影响比较小，反而是可能是在于你的研磨度上，或是你的水粉比上，技巧比较不需要。对，那对于高手来说，你可以利用这样的东西去验证什么呢？就是你对于水粉比、还有温度、还有研磨度，他们这几个关联性，它会显得更为密切，而可以忽略关于手法的部分。这个滤杯的设计确实在观念上面，对于学长来说是有一些新的一些感受，所以今天这个无滤杯觉得介绍起来是比较有感觉的，它摆脱了一些我们传统的旧有框架。所以我们刚刚把那个无滤杯的特色讲出来，当然啦，关于有热骨滤杯跟没有热骨滤杯，他们中间还有更多可以讨论的东西，如果你们想知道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希望再找时间做第二期或第三期。 OK， 好，那我们了解了这个滤杯的特色之后呢，我们是不是应该来冲一下呢？那关于研磨度的部分呢，需要建议大家可以考虑用两种思考逻辑。一种思考逻辑是你用你平常手冲研磨度后，然后这个研磨度呢，就你可以用你正常的冲法，你会发觉说因为流速不太一样，所以你用即使你用正常的冲法呢，它的整体风味呢也会跟你平常用滤杯的时候的风味差蛮多的。但是这个就是很好玩的地方。那第二个逻辑呢，希望我可以建议大家可以稍微用细一点的研磨度，因为呢无滤杯它本身不太会有塞住的问题，所以它的苦涩味呢其实相对来说也不太容易形成。这种情况之下，我们就可以适度的把我们水粉比拉高，像学长平常都冲1:15嘛，就是20克冲300cc， 但今天我会冲1:17，就是为了让大家知道说，当这个滤杯它可以做到这种程度的时候，它用到更高的水粉比，然后用稍微细一点研磨度，它竟然不会苦涩味。OK， 所以我们今天呢就用20克的盐，20克，然后研磨度呢比我平常研磨的呢稍微再细一格，再细一格，也不用到太细。OK， 好。那学长今天会提供的冲法，就是学长觉得很不错的冲法，就是稍微细一点点，然后水粉比拉高一点点，其实蛮能够凸显这个无滤杯的特色。OK， 20克，然后我用润呢磨10左右，平常我是用11、12，今天我有磨比较细一点，磨到10。好，那我们一样把粉拍平，没有。滤杯本身真的还蛮有趣的，当然事实上来说，你看到的东西啦，就粉面会跟你平常有滤杯的情况之下几乎是一模一样的，但是你可以很明显的会感觉到说，当你没有热骨的时候，它的流速会跟平常冲煮的感受度会差蛮多的，很均速，没有忽快忽慢，但这也是它的好处。OK， 好，那我们准备开始哈。刚开始闷蒸的时候呢，因为它没有热骨，所以第一段闷蒸建议大家呢水量不要太多，平常我们都用40，但建议可能20左右。那闷蒸时间我稍微拉长一点点，大概闷到45秒左右。好，开始20cc 哈，所以中间不用给太久，顺顺的往外绕回来就好了。哦，27 ，OK，
对，都可以的哈，大概20几都没有关系，就是不要像平常一样太多了哈，少一点点，其实在无滤杯的这个状况之下会更好喝哈。然后闷蒸时间我们稍微拉长一点，拉到45秒。然后待会呢，我们会有分几段哈，那这几段呢，其实都是为了做出不同的层次感，好，因为其实这样的滤杯它的流速本身是很稳定的哈，所以我们就可以来玩一下手法，然后交叉组合几个段落，那迅会告诉大家说第一段做什么，第二段做什么，第三段做什么，然后最后结合在一起会什么样的一个风味，那真的是相当好玩。而且对初学者来说，待会那些手法呢，说实在的是比较容易成功的，因为它比较没有排气的问题。好，闷蒸时间差不多了，第一段给正中间，给 100cc， 好，给正中间，这个水大水小呢是影响没有很大，好，就正常的给中间，给到 120cc， 好，可以听到水流声音其实很快，所以当你的给水在正中间的时候呢，流速还是蛮快的，要 120cc。 好，休息一下。好，你可以看到上水跟流速呢，其实速度还是算正常的。然后第二段我们给 80cc， 这一段呢我们就要往外绕，往外绕。第二段做的是甜感，第一段呢做的是果酸的部分，第二段我们来做甜感。对，好，中间给下去以后，顺顺往外绕，让的滤杯呢呈现出有点浸泡的状态，不用紧张，水不用太小，让你的粉吃饱了水回中间。好，那流速你可以看到，基本上都是顺顺的。这个滤杯其实很好玩的地方，就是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排速呢不一定特别快，但是呢很顺畅。因为它比较没有滤杯导致的细粉卡死的问题，塞住的问题比较不存在。OK， 好，第二段流滑，第三段给大水。OK， 正中间给下去，然后呢顺顺往外绕。这一段我们做一点点清爽的口感，然后绕到最外围，回到正中间，然后呢一路给。这段的水不用太大，就给到340，让它呈现一个浸泡状态。收340。好，这一段呢，它的流速可以是最值得玩味的哈。这么多的水，而且是在这么后段的情况之下，会发觉说它的流速其实是很顺的。这种顺畅流速呢，其实可以让你的风味呢，维持正常，并且可以把萃取拉到最后一刻哈。对，对于一些其他滤杯来说，这个动作其实是有一点点危险的。但是在无滤杯的情况之下呢，这样的一个动作，最后给到140cc 这么多的水，可以让你的尾韵呢有甜感，但是呢不会有过多的口感。好，3分10秒左右，以1:17这样的分水比来说，我觉得是相当正常的流速啦。哈，当然我们平常可能更快一点点，但重点不在于是说多快，而是说它的流速是否很顺畅，不会在某一段突然卡住。所以这样的设计本身真的是还蛮有意思的，可以减少一些冲煮的失误率。OK， 然后呢，冲煮完以后呢，它的设计其实也是蛮可爱的，把你的无滤杯，好，假设这是垃圾桶，这边不是卡榫设计吗？往轻轻往上一拨，放一下。然后呢，你就可以完成清洁了。OK， 那当然你用了几次，或上面有可能有一点点咖啡的，就是刚才剩上来的咖啡渍哦，可以冲一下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整体呢，就是用304不锈钢加电镀把它收起来哈，就是好把四个角收起来。整套呢，我们就可以放回毛毡包里面。然后你的冲煮过程就完成了哈，真的还蛮方便的。当然除了便利之外，它的流速的稳定性，还有不会卡水的这样的设计本身，我还是觉得相当有意思。好，这是1:17了哈，学长平常很少冲到1:17这么高的水分比啦。一方面是滤杯本身的特色哈，大部分滤杯呢，我觉得冲到1:15的时候，比较尾巴比较是安全的。那但是这个滤杯它本身的流速当然稍微慢一点点，所以它的萃取的时间会长，所以呢，我们适度的把它的水分比拉高，其实对于它整体的层次的展现呢，会比较漂亮。好喝，酸甜口感一节一节的，其实分得相当清楚。因为如果大家刚才有注意看的话，其实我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我都采取了比较不一样的手法。那在这个很均速的无滤杯的协助之下呢，它的风格上面就相当的
层次相当的鲜明哈。所以呢，这个滤杯真的是还蛮好玩的哈，你可以利用均匀的流速，然后去验证一下你自己的手法或者你的研磨度是否可以好好的表现出咖啡的风味哦，真的还不错哈。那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最近泽泽在募资，你们也可以上去了解一下哈，也不贵，然后呢蛮好玩的。好，那我们今天关于无滤杯的开箱就说到这边为止喽，有任何问题欢迎在底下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